家好，我是佩晨，欢迎收看小宝贝大世界。芒果盛产的时候，阿嬷都会买好多好多的芒果让我们吃，还做成芒果刨冰，还有芒果冰沙，好好吃哦。可是我发现芒果上面都会有一点一点一点黑色的，这样还能吃吗？有人因为吃了长斑的芒果闹肚子痛送医，医师提出解释，急性肠胃症状包括恶心呕吐、肚子痛或拉肚子，严重还会发烧，整个芒果都烂掉，闻起来味道也不太好，有臭酸味，那就不要吃。农委会也澄清说，芒果上的黑斑有凯特芒果杆病黑斑病，又称臭头病，还有艾文芒果杆病，也可以说是炭疽病，这都是不会传染到人体上的植物病。但还是要提醒，坏掉的水果还是丢掉，好吃的水果也要趁新鲜吃。哦，我懂了，原来是这样啊。今天阿嬷又买了好多好多的芒果回来，等一下就有芒果冰沙可以吃了。小宝贝大世界，下次再见。